All right, good morning, everyone. Well, I should start speak Chinese, okay, from this point on. 大家早上好，尊敬的各位来宾啊，今天呢，我非常荣幸能够代表微软在中国首届 Linux 大会上做主题演讲。就像刚才Jim讲的，微软在这种场合出现以前是很难、很不可思议的。可是大家可能注意到，我们现在在这种场合是越来越有我们的身影啊。那么我今天和大家分享的主题呢是。 我变故我在，微软与开源共舞。那么，微软最近几年来啊，在这个开源的这个历程里面的转变，大家可能是有目共睹的。今天，微软能够在这个开源的盛会上积极参加和贡献，也是我们今天的一个华丽转身的这个印证啊。那么，正是因为这种转变，让微软更加充满生机。 更加成功。下面呢，我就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微软开源的历程。大家都有一个开源的历程啊，我觉得大家可能会对微软的开源历程更加比较好奇啊。Oops. There you go. 很多人可能不知道啊，其实微软的开源历程啊，追溯到13年前。 在2004年，我们就把 Windows Installer 发布到 Source 那个 Forge 上去了。在这过去的13年里，微软和开源有了各种不同的这个合作，其中包括我们对合作部的贡献。那么最近这两三年呢，我们开源的力度是格外的加大。大家可能听说，我们先是开源了 ASP.NET， 然后又开源了 .NET Core。 那我们在最近收购了这个 Xamarin 这个跨平台的开发工具以后，也把它开源了。包括最近我们收购的那个基于 Kubernetes 上做开发工具的 Daisy， 我们也把它开源了。那么在整个这个开源的历程上面，我们的步骤是越走越大。那么在整个微软的这个环境里面，可以看在我们的生态系统里，不管是从我们的智能云 Azure 到我们的这个 Windows 10 的这个平台。 还是从我们的开发工具到这个数据库啊，微软从上到下都把这个 Linux 和开源作为一个重中之重，作为一个准则啊。那么我们具体看一下，在这个微软的智能云上啊，其实在这个智能云上面，我们对这个不管是全球还是中国对这个镜像的这个支持啊，可以说是非常全面的。大家可以看到，基本上所有的主流的 Linux。 甚至包括 FreeBSD 还有 OpenBSD， 我们都有很好的支持。那么在中国呢，我们又领先支持中国的这个钟表麒麟软件这个 OS， 还有华为的 Linux 服务器操作系统的发行版。其实说这么多啊，我觉得用客户用的这个数据可能最能说明这个问题。大家可能有所不知啊。 我们在这个全球的 Azure 上面有超过这是我们的公有云平台啊，有超过 30% 的虚机是跑的 Linux， 而在中国的这个 Azure 平台上，这个数字达到了超过 60%， 而且这个数字是几年以来一直保持这样的增长。那么，我们下面呢和大家分享一些里程碑的这个微软的和开源社的这个进展啊。刚才 Jim 谈到了我们去年。 成为了这个微软基金会的最高顶级成员白金会员，在以前是很难想象的，这也是对微软多年在开源领域里面的一个最高等级的一个认可啊。那当然了 ，Linux 基金会里有很多很多项目，就刚才像 Jim 那个分享的，那微软呢也不光是在 Linux 里面，包括在 Node.js 基金会也是一个基金委员，基金会委员啊，也包括像这个 Open Container Initiative 这样子的。而且我也很高兴和大家分享啊。 就在上个星期，微软成为了 Linux 这个 Cloud Foundry 的这个黄金级别会员。那么 Cloud Foundry 大家可能很多人知道，是一个比较成熟的、已经有一段历史的这种开源的微服务架构。那么 Cloud Foundry 在我们的 Azure 平台已经有很好的支持。那么这次微软成为 Cloud Foundry 基金委员会的黄金级别成员呢，也是微软对这项技术和这个社区的长期的承诺。 和投资，可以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在我们整个微软啊，开源已经跟微软成风，
已经成为一种文化，已经成为每一个人的一个自觉的一个这么所作行为。那么这里和大家分享一组数据啊，我们都是以数据来说话的啊。我们呢大概有9700多个开源项目在被微软使用，而微软内部呢有6000多个员工在做与开源有关的项目，投入开源项目，然后呢有3000多个项目被开源被发布出去。希望这些数据呢给大家一点感觉，微软在做一个在开源上是怎样的一个力度啊。那么大家可能会有疑问，在还有一个数据还想跟大家分享，就是这个 GitHub 上的，这个一定要跟大家分享啊。大家可以看到在 GitHub 上面吧，有一个排行榜，叫做是啊、就是给贡献开源最多人数的组织，就是 The organization has the most open source contributors。 在这个榜首上呢，微软是名列榜首啊。那大家可能就想知 很想知道，在微软这么大一家公司，怎么能够做到这么快这么有力度的转型。那么我想从几个策略方面和大家分享啊。首先我们有4个策略，我们有4个这种方式去做这方面这么大的转型啊。首先就是支持，我们把 Linux 和开源上的项目把它作为一等公民。这一等公民的概念是什么呢？在微软就是和 Windows 是同样的重要和同样的支持，来让它来在我们的平台上跑起来。这是第一点，要把它让它支持它，让它能够和享受同样的重视程度。那第二呢，就是整合。我们经常跟踪最先进的这些开源的系统，开源这个生态系统，然后呢把它和微软的产品有特色的做一些整合，然后保护这个保持这个产品的敏捷性和在云上的这个在平台上的高可用性，同时呢也让这个用户的这个技术的这个经验也好，还有以前的技术积累也好，能够得到最大的保护。这是整合。那再进一步呢，那就是发布。就像我刚才讲过的，我们就是发布什么意思呢？就是把微软的核心技术开源出来，比如像 .NET Core 这种跨平台的支持 Linux， 让更多的开发者能够享受到微软的好的技术，同时呢也能让这个技术呢能够得到更好更敏捷的这个这个给客户带来这种好处。那最后呢就是贡献。微软呢有很多工程师加入许多不同的开源项目，他们在这些开源项目里积极参与，提供自己专业的技术长处，然后呢并且把这个和社区做成很好的互动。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和社区一起来打造一个好的技术和一个社区这个社区健康的社区发展，这是我们的那个贡献。可以说从这4个方面微软是对开源做了大力度的这个推进啊。那么讲到这个策略，这策略归策略，具体是怎么执行的呢？我下面和大家分享举一些例子吧。我们先从这个跨平台讲起。今天跨平台开发已经成了一个主流。那微软呢把这个针对这个 Web 和这个云平台开发的这个代码这个编译器啊提供了一个免费的 VS Code。这个 VS Code 可以支持30多种语言。哎呀，这个对这个跨平台开发的这个开发者来说简直是个福音啊。这大大大降低了成本，而且是免费的。这个 VS Code 呢在发布短期内已经得到了大量的这个用户啊。据我刚刚查的，咱们这个每个月的那个叫active user， 就是最活跃的这个用户是170万。而且非常可喜的是，咱们中国排在全球第二，仅次于美国，每个月是22万的这种活动用户。那么基于这个，在其中这个基于这个 VS Code 里面，其中基于 JavaScript 我们开的这个 TypeScript， 大家这里可能有听说过 TypeScript， 也是深受欢迎。这两个项目啊，都是很受开发者欢迎的。其中包括像 Google 的这个 Angular 团队也是在用它们啊。那么后面呢，咱们再讲到这个，再举个例子，就讲到这个最近买的这个，我是刚讲到这个 Xamarin。我们买了 Xamarin 以后，把它开源，不光开源，而且把它和这个和我们这个 VS Code、VS Studio 做全面的这个整合，其中包括免费的 VS Studio Community 版本和 VS Code。那么这样的话，通过一个开发者，你可以想象，
你就可以通过一个语言，比如说 C#， 可以针对 iOS、Android 还有 Windows 开发原生的应用。这种跨平台的服务，对吧？跨平台这种开发省了很多很多这种开发者的这种啊精力和时间 和投资。同时，你还可以通过 ASP.NET Core 在云端开发部署到 Linux 的这个服务器上，这样通过一个 C# 语言，你就可以做到端到端、后台到前台、跨平台的开发部署和运维。这真是给大家不光是给这个带来了这个开发成本的降低，包括对项目的管理和代源和源代码的处理都带来了很大的效率。然后我再讲一下，在这个客户端 Windows 10上面，我们去年大家可能很难想象 Windows 和 Linux 共存在一个界面、一个系统里面，是不是？这好像是匪夷所思的。可是我们去年宣布 Windows 一个 Linux 有一个 Linux 发布了一个 Linux 子系统，也就叫 Bash for Windows。通过这个子系统，你可以在 Windows 上面跑 Linux 操作这个应用程序，再也不需要像以前那样要建一个 Putty 啊，打一个虚机来做。那么我们再分享一下 PowerShell。PowerShell 是 Windows 上面用的最久的，也是最得力的这么一个脚本语言。那么我们不光出了 PowerShell Linux 版本，而且讲它开源。这样的话呢，大家这个开发者可以真正的享受交互式脚本语言带来的好处。所以说啊，以前这个各自为政的这个 Windows 和 Linux 开发者，今天大家可以在一起快快乐乐的携手一起合作了。那么刚才讲的是微软的整个一个大的环境里如何去开源和支持这个 Linux 和其他开源这个项目啊。那么我现在聚焦一下，讲一下云平台、云计算平台。这是微软的这个公有云 Azure 云平台上，对开源和 Linux 有各种不同的在不同层次的这个支持。从底层开始，大家可以看到，从基础架构到容器编布服务，到数据库，到平台，到开发，一直到应用程序，大家可能所熟悉所用的主要的开源在这里都有很好的支持。我们为什么这么做呢？话回到来，刚才 Jim 讲的 developers developers developers， 我们是听客户听开发者的需求。而且因为 Azure 这个平台的灵活性和高延展性，它为这些开放的开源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平台，可以让它能够提供高敏捷性和高可用性。那么我现在就在云平台上面给大家再举两个例子，我们怎么在我们的智能云 Azure 上面真正的整合支持 Linux 和开源的。第一个例子呢，是举的这个数据库。我们五月份刚对全球宣布，我们开始提供基于开源数据库 MySQL 和 PostgreSQL 的全托管云服务。那这两项服务呢，它就是基于，首先它是一个 open source 的这个 engine， 对吧？然后呢，它把这个 SQL Azure， 就是在我们 Azure 平台上跑了很多年，有成千上万用户的这么一个 SQL Azure 的这么底层运维架构，再和我加进来，然后再和我们用了我们的这个自己的微服务架构 Service Fabric， 然后让这两个数据库真正在云上面发挥云的这个长处，云上面的数据库的长处。其实这两个数据库在开源里面已经有很长历史了，当初这两个数据库产生的时候估计还没有云计算，但是通过我们这样的这种把我们的产品的特色和这个开源这个数据库的这个长处结合，我们把这些数据库云化了，然后让它在新的时代给云计算屏幕的客户带来它的长处，发挥它的优点。第二个例子呢，我想讲的呢就是容器，大家都可能当然也都提到容器现在是比较流行的这么一个这个应用架构啊，因为它的这个可跨平台性和敏捷性。那么 Windows 在这么多年来，在这几年来，为这个 Docker 容器的，为了让它容器的应用能够比较原生态的运行和管理，做了很多灵活的变化。首先 Windows 投资 Docker，让 Docker 的命令和工具能够原生态的在 Windows 里面跑起来，这样的话 Windows 的应用程序可以在 Docker 里面打包部署运行，这是一般的 Windows container。 然后大家可能都知道，在容器里会有一些安全上的考量，因为所有容器都共享一个内核。那么针对这个问题，我们推出了基于微软的这个虚拟化技术 Hyper-V 的这个容器。那这个容器是个什么概念呢？它是一个把一个虚机针对容器做优化做出来的一个非常轻便的这么一个虚拟机，
然后让容器跑在这个虚拟机里面，这样就提高了绝对很高的隔离性和安全性。那么客户只要在 Docker 后面加一个 Hyper-V 命令，就可以采用这个容器。所以这又是这也是我们最近推出来的。然后呢，你还可以把 Linux kernel 部署到这个 Hyper-V 的容器里面，这样的话呢，就非常高效有高非常敏捷有效的让 Linux 的容器跑在 Windows 上面来了。这是我们在容器上面是做了这一量的整合的。好，那么下面再和大家分享一下呢，就是这个微服务。微服务其实跟容器是一个孪生兄弟啊。那么微软的 Azure 平台上面，这个 Azure 容器服务是全面支持 Docker 的，同时我们也支持其他主流的，比如像 Cloud Foundry、OpenShift 啊，都有很好的支持。那微软自己也有自己的微服务，像我刚才和大家分享的 Service Fabric。那么我也非常高兴地告诉大家，我们自己的微服务呢是用自己很多服务在用了，比如说刚才讲的 SQL Azure 啊、MySQL、Postgres 都用。好在呢，它也支持 Linux。所以大家也可以用，我们也可以尝试微软自己的微服务平台。那么刚才讲了很多技术上的，云上面啊，整个微软大环境里，我们是怎么支持和开源进行整合的？那么下面呢，我们回到中国，微软中国。那微软中国呢，也一直是在开源里面，一直是个积极的先行者。我可以用先行者这个话来说，为什么呢？可以说，今天跑在我们 Azure 智能云平台上的许多那个 Linux 的镜像，包括红帽在 Azure 的落地，包括 FreeBSD、OpenBSD， 都是我们微软中国开发团队、上海团队开发的。包括刚才我们提到的 Cloud Foundry 也是我们这个团队做的。那么除了在技术上面和开源项目有着密切的合作和创新以外，在社区里面呢，微软中国也是一直是积极参与。大家可能在座的有时候知道，2014年10月，微软和几十家对开源有积极创造的企业、高校、个人一起创办了开源社。那么这个开源社创立以后，经过3年多的这个成长啊，已经到今天成了一个国内国际比较知名的这个开源社区。在2016年1月，也作为首个中国的开源社区呢，加入了 OSI， 就 Open Source Initiative 这个国际性的这个开源社区啊。那么开源社呢，总共有几个目标。第一个呢，就是帮助这个大家成员，帮助这个用开源的这个各位啊，能够提供信息和这个咨询关于这个开源准许证的协议，这是一个。另外呢，他会举办一些线上线下活动。线上活动比如说线上 Hackathon 啊，年度的这个开源报告啊，线下包括沙龙啊，包括和这个学校的这个聚会啊。然后呢，他还作为一个国际桥梁，我们大概和国外的这个开源社区做一个很好的这种连接。这个开源社举办过 Apache 路演，如果有大家在座有记得的话，应该还有印象啊。那么我们也举办过 Node.js 的这个国际大会啊。那最后一项呢，这个开源社呢，也是有这个会员管理，我们差不多有50多个企业和上百个这个个人开源大使。所以呢，开源社呢，也是这次活动的一个积极的那个倡导者，所以呢，他们也有一个展台，也欢迎大家去跟他们沟通。好，最后呢，我想和大家分享一张这张图片，这是微软16000个在 GitHub 上做贡献的这个员工的照片。通过这张照片，大家可以看到，微软在这个开源的路程上走得非常坚定，也非常扎实。我们通过对开源进行支持、整合、发布，还有贡献，真正的把我们的产品开发得更加符合客户的需求，更让客户能够从中得到好处。所以说，我变故我在，就是经过这样的变化，让微软这个在科技界来并不算很年轻的公司充满了新的青春活力。那么在此我也呼吁，希望我们微软能和在座的各位大家一起为了开源技术和开源社区尽心尽力添砖加瓦。谢谢大家。